车都是修坏的、开坏的、保养坏的。天天看你直播。这皖 S 是哪的呀？皖 S 是哪？安徽亳州。安徽亳州。对。从这到这多少公里啊？600多公里。600多公里啊！这车都是啥问题？看看机器哪该修修。对。哦，这开。你这个地方他都教过你了。加油门有提示过传动系统故障吗？没有。这车烧机油吗？这车？车不烧机油。不烧机油是吧？来，我看跑多少公里了？20万公里了。对，所以保养好的宝马不烧机油，保养不好的就烧机油。俺今个夜3点钟就来了。是吧？哦，太辛苦了。还下了大雨。那边下大雨。是啊。走到那个辽城那边不见了。所以你看亲戚了啥的。对，大体检一下。对，大体检啊，对。还是放心。对，大灯感觉咋样？亮吗？大灯现在你可能有问题，看看大灯也不怎么亮，我看。第一，灯罩子发黄了。第二呢，这个里头这个透镜烤的成白内障了，就是透光度透不过去了，跟我眼镜一样，高温烤的麻点子，然后灯光打过去以后就闪的不行，就不怎么亮。对，反正我就来你这个就叫这个车叫你找毛病了啊。行，找毛病了啊。行，那咱试车去现在。行吧，走，咱一块去。我关注你3年了也多，我的妈！3年了啊，对了，用那什么，在家经常就是我开发就实体跑爆，这车就是开着比其他车舒服，我何必再换新的？我对，这是宝马操控的也好啊。你听听这个车这个减震也不行啊。对，刚才噔一声响。对。后边听见了吗？后边壳子。那个我知道有个地方，我想那油路就是我那可你感觉就是油路哪个不顺那个问题。就洗洗积碳，油路不用。反正我们的原则是该弄的弄，就客观公正点，不该弄的不让弄。现在一到了，你把毛病必须得找的。那咱们也废话不多说，必须把这台车的毛病给大哥解决。下面开始施工，发动机整备，更新气门室盖。更新皮带套件，这是咱们这个皮带燃气啊，皮带套件，这是咱们新的，这里面是旧的，旧的带燃气异响啊，这都是异响。核桃砂清洗积碳，解决车子提速发闷问题。机舱线束裸露在外，极易出现短路和烧线，严重时会引发自燃风险，所以要包覆耐高温波纹管。波纹管全部重新包覆。就集水板老化损坏，导致雨水流进机舱，点火线圈直接锈死，严重时会导致发动机怠速抖动、缺缸。由于集水板老化漏水，导致点火线圈直接锈死损坏，我们直接全部更新。底盘整备，发动机油底壳喷砂翻新，发动机油底壳漏油，单独更换发动机油底壳垫。减震维修，就减震顶胶老化造成异响，更新减震顶胶和防尘套。专用工具安装。后减震器防尘套也老化明显。咱这翻轴之前应该是维修过，然后这卡子没卡紧，那油都甩出来，现在咱这边都晃得很了都。直臂球头老化异响，更新直臂。啊，你一晃我量特别大，都有印儿了都。
胶套啊都挤烂了，都看这都快挤出来了，这都快。已经出来了是吧？对出来了。看看这个新的啊，桥头是桥头还有胶套啊，都没事儿，都没事儿。大灯翻新修复，大灯灯罩氧化发黄发旧，透光率低，夜间照明效果极差。车灯就像车子的眼睛，车灯要是旧了，整个车子也会显得非常老旧。大灯翻新后，不但灯光穿透力强，车子的整体质感也会有整体的提升。把大灯也顺带升级了。这车准备试一下车，来，大哥们啊，宝马X6终于整原位了啊！准备啥项目呢？基本的机电的啊，准备漏油啊、漏水啊、提速顿挫啊，整完了啊。所以每个车要跟大哥的这个要求有关系，不是上来所有的车都要去打喷漆、内饰打换，对不对？每个人要求标准不一样，对吧？想看这台车有没有恢复它当年机械的素质啊？什么叫机械素质？提速猛，生猛的啊！先给你启动下声音。哎，啊，特别轻松的着了，1秒着，对不对？这就好的发动机啊！这台车啊，老规矩啊，每台车准备完毕后都要上下转盘啊，转一圈啊。这个车外观是内饰没有怎么弄，主要是机电。但是呢，依然是转一下。大哥说了，必须给我上个转盘，给我要个仪式感，所以把这个发给大哥啊，好吧，欣赏吧。转油，来，好了，走吧。开门儿，小门一天得开个50-60次。来，咱们前面走一个 S 弯啊，看提速咋样啊？老规矩，听声音啊，这个不要加音乐，听声音啊。可以吧？可以。啊？可以，非常丝滑。这就是宝马的操控啊！尤其宝马的操控体验呢，一定是你过山路、过 S 弯的时候，我跟你说，那转向的精准度啊，哇塞，人车合一啊！周杰伦那个豆腐车啊，应该换成这个拍一下也可以啊。方向盘也不抖哈，踩刹车现在啊，刹车也不抖，好吧？刹车不跑偏。朋友们试车，第一个是刹车抖不抖，刹车跑不跑偏，方向盘抖不抖，然后还有一个正常行驶中跑不跑偏啊。是我们路试的要试的感觉，再有就是我们跑快一些，让整个底盘要让它去接触地面，不停的去所谓的动态应力释放啊。这跟来的时候绝对不一样啊！这家伙啊，大哥来提车上高速，我跟你绝对带劲啊！底盘没有异响吧？刚才过来大坑，像这种的可以交车了啊！所以每个车准备完，可能大哥们来了说，这个我来的时候油1箱油怎么试完成半箱油了？大哥，至少得试个300公里，这是规定。如果是大手发动机的，得试500公里，这是标准。基本上这个车质检有3个人啊，当班组长，这个车间主任加几个试车啊。当然，如果特别疑难杂症的车，我会试的次数更多一点。我次数多少是给予他第一，比如我试完车，我觉得哪不行打回去，就是我这边会出现很多打回去。我这边会比较叫故意找茬吧啊，我不找茬回去，观众找茬就不好了，对不对 ？OK， 这台车就可以满血复活交车了啊，好了。